幾個大學茶學專業的90後畢業生在成都創辦茶學工作室，希望吸引年輕人前嚟以茶會友，同長輩一起傳承茶文化。俗語話：天下茶館數中國，中國茶館數四川。幾個畢業於大學茶學專業的90後，去年在成都創辦茶學工作室，希望透過教授茶文化，將年輕人同茶聯繫起嚟。以茶它作为一个门，然后进到这里面了以后，我们去体会一个比较跟中国传统文化很接近的一种中式审美的生活，这样子的一个成体系的课程。它首先要接触到，它才有可能去深入的了解，有深入的了解这个文化才可能会去传承。不少年轻人认为饮茶多数属于长辈喜爱的社交和休闲方式，工作室就增添品茶、泡茶的趣味性，成功吸引不少青年来学习，希望在快节奏的生活中摒弃浮躁。成都的另一间茶室就专注打造茶叶品质和茶空间。我们这个茶空间呢，是它既有这种茶的茶器具的这种展示，然后还有我们各种茶类的销售，同时呢，也可以在我们这个空间里去体验、品尝和品鉴，这种不同的茶。他说中国茶叶分为绿茶、红茶、白茶、黑茶、青茶和黄茶六大类，不同地域也有不同的冲泡方式。茶室经常举办各种体验活动，展示和推广多元的茶文化。无线电视记者麦思文报道。